目前小粉 Annie， 欢迎跟着我来边看新闻八卦边学地道英语。知乎上一直都有关于教师行业话题的几个热帖，什么你为什么放弃了教师编制的工作？为什么越来越多的在编教师要辞职？为什么那么多教师都劝学生不要当老师？你后悔选择做一名老师了吗？每个问题都有上百万甚至上千万的浏览量，上千回答，而且每天一直都有新的回答出现，每次刷到都满满的负能量，有没有？其实这不仅仅是中国教师圈有这样的问题，美国的教师圈现在也存在这个问题。根据 Bureau of Labor Statistics 美国劳工统计局称，自2020年3月以来，美国已有超过30万名教师辞职，另有55%的老师表达了想要离职的想法。随着疫情后呢，很多美国的学校 assume classes America is confronted with a big issue, a national teacher shortage。我国前段时间也出了报告，教师已成为职业缺口最大的行业。中国比较主要的原因呢是教育发展不均衡，导致那些教育不发达的贫困偏远地区，教师收入低，工作环境艰苦，所以很多岗位没有人报。而相对教育发达的1、2线城市，其实一直都有很多人在卷教师的这个编制，比如之前很多清北毕业生就去深圳当老师，就属于这样的一种情况。那美国现在为什么也会出现 teacher shortage 教师荒呢？为什么美国的老师会讨厌自己的这份职业，纷纷离职呢？在美国一个网站上，有些老师就分享了自己离职的原因。教师 Jenny 说，她在当老师23年后辞职了，她非常想念这份工作 ，but she doesn't miss administration, ridiculous policies, and 24-hour stress。他说，教育部门要求他们专注于让那些 basic kids， 就是那些处于 middle of the road 的孩子，在周考中达到 proficient 水平。所以他在面对那些 below basic students 的时候呢，就会感到很焦虑、很紧张。有一次成绩出来，仍然就有一些 basic students 没有达到 proficient， 这其实很正常啊。但是校长就要求他发表感言，他就怒了啊 ！She told her principal to f and that she quits。他之所以这么愤怒，是因为过去的3年 there was absolute rotten treatment by the district and admin toward everyone， 却把教学的压力都堆到老师身上，成绩下降还要被领导骂到哭，所以呢，她再也受不了了，直接拍案而起辞职。不过幸运的是呢，她老公工作还可以，毕竟 one can never survive on a teacher's pay alone。总结一下，钱少压力大，领导自己腐败却压榨老师，这种情况呢在中国也有。不过我觉得我国的公立学校虽然也很看重成绩，但是把老师骂哭的应该很少，起码在我所在的学校没有这种情况发生。有些 boss 虽然 kind of a fool，但起码表面上呢还是挺尊重老师的。老师 Monica 说，当老师压力太大了 ，It's like carrying the weight of the world on our shoulders。只要 the student is not showing progress, misbehaves, or is just hungry, teachers are the ones to blame。怪天怪地都是怪老师。他的一个学生去年大半学期没来上课，他一直给家长打电话沟通，甚至动用了法院给家长下命令，才勉强让学生来上了几天学。然后期末考的时候呢，这孩子理所当然考得不好，但是这时候 the parents went to fight the school about not doing enough for the kid， 甚至教育局也批评老师做得不够，没有亲自去学生家把学生接来学校上课。我在国内教高中还好啊，因为不是义务教育，初中老师应该对这个情况比较有同感吧。我有初中部的同事就是求爷爷告奶奶的求家长让孩子来上学，结果孩子这样说自己管不了，让老师自己想办法。Monica 说，老师总是 to blame for everything， 为一切背锅的那个人 ，and it's not fair， 每个人都有自己责任吧，家长、学生、老师、教育局，但凭什么出事儿了，老师就要 get all the fingers pointed at， 被所有的指头指着，千夫所指呢？这 Monica 说的话，我完完全全共情了，有没有 ？Monica， 你不会就是坐在我旁边的同事王慧娟吧？老师 King 说，他辞职后去了互联网行业，并且完全一点也不后悔，因为他现在仅仅是第1年入行的收入就 doubled what he used to， 并且 the reduced stress level is beyond compare。这里有插一句哈，国情不同，比起国内996、007的大厂高薪，我本人坚定的选择当一名清贫的教师。Ken 说，教师非常重要，但你不能指望着一个老师在他几十年的职业生涯中都当一个 martyr。martyr 这个词用的相当激烈啊，就是指那种为了理想和事业殉职献身的烈士。春蚕到死丝方尽，蜡炬成灰泪始干。什么？你做不到？你没有师德。Ken 就总结教师这份职业就是 with sheer pain, upward mobility, unpaid countless hours, often no respect or support from management and parents, and risking your physical health and safety.
佩妮说的话简直就是广大老师的互联网嘴替啊！老师 Hales 说，他一直想要秉持着教师教学至上的原则，专注于教学，但是学校领导呢总是 pay to pressure， 无视什么是对孩子最好的教学方式，而指手画脚的 dictate curriculum and policies， 只为了 please parents and politicians。而且他已经厌倦了向家长、向社会 defending his schedule， 厌倦了不断的告诉别人他只拿了10个月的工资，他用假期、晚上和周末工作都是出于自愿的，而不应该被当成是 to be taken for granted。和中国不同，美国的老师寒暑假是不发薪水的。一说到寒暑假，社会上现在的恶意就很大。凭什么老师有寒暑假呀？凭什么老师寒暑假还可以拿工资？这里我必须严正声明一下，我们寒暑假的薪水不是不工作也有薪水，而是按照工作量应得的全年薪水匀到每个月发给我们的。不要再造谣说什么老师寒暑假不劳而获了好吗？另外呢，觉得老师有寒暑假觉得不爽的，我也要说，且不说现在寒暑假缩水越来越严重，正常2个月的暑假现在也就20天，还要培训备课写论文，这2个所谓的假期也是从我们平时晚自习、周末加班、下班备课这些额外免费加班时间抠出来的。取消寒暑假，正常朝9晚5没有加班，我也愿意啊！别跟我说什么外面的打工人都996、007，你好意思提朝9晚5啊？喂，有问题的是996、007好吗？不是我这个正常要求朝9晚5的人哦。主要矛盾在哪里？你分不清楚吗？除了 low pay, health concerns and minimal backing from school districts 这3个主要原因以外，造成 teacher shortage 还有一个主要原因，就是一些州的老师呢被强制要求 adhere to bans on teaching controversial subject matter， 给孩子看的书单需要得到该学区每个团体的认可，并据此列出 a list of banned books， 这导致老师们就必须 choose from their paycheck and teaching the truth。比如有的地区呢不能教授孩子 systematic racism existing， 就是告诉孩子隐含在社会中，比如法律、就业、住房、医疗、教育和政治政策当中的种族歧视，也不能用不合适的方式谈论 slavery。也就是说，有的孩子可能无法在学校了解到 full story of America。甚至还有的州通过了一项法案，如果老师教的内容家长觉得不喜欢，就可以起诉老师，让他吊销执照。就有的老师可能就因为讲了美国历史中奴隶制和种族歧视的真相，就会被某些极端的 patriot 家长起诉。听起来很荒谬，对吧？但官员们为了得到这类家长的选票，真的就是这么做的。另外，近期美国频发的校园枪击案，还有疫情期间的 Moron Governor of Texas 不允许要求孩子和老师戴口罩，于是呢，老师们就只能在家里上网课，没有周末，一天工作10几个小时，还要眼睁睁的看着自己的3个同事死于新冠。这些事件都是这次导致大规模 National Teacher Shortage 的原因。说实话，在做这期视频之前，我没想到我能和美国的老师在某些方面产生如此强烈的共鸣。看来全世界的老师都是一样的苦逼哦。我知道有人会说爱干干不爱干辞职啊，有的是人愿意干，这话我真不爱听。我认为每个人都有洞察、分析和表达自己所在行业利弊的权利。如果客观提出一个弊端，就要被插出这个行业，那么这个行业只会越来越糟。支持就要被说成是粉红，反思就要被骂成反思怪。那么我们要如何让自己 make progress 呢？我们当然需要正能量啊，但是不是只有普天同庆、欢天喜地才是正能量？允许负能量的存在也是一种正能量，只允许正能量，反而是一种拉扯着整个行业甚至社会越来越黑暗的负能量。好了，今天的视频就说到这里吧， See you next time。